推出过梦幻模拟战、天地劫幽城再临的黑杰克工作室最新原创 IP 手机游戏 Arkland 在韩国推出，这次同样是战棋玩法，保留了丰富的角色培养系统以及优秀的美术风格，精致的 3D 渲染战斗演出更是游戏的一大重点，角色们分别有专属的技能天赋，还有属性相克以及不同的职业定位，像是能帮队友承担伤害的坦克和远距离攻击的法师等等。除了思考要以怎么样的阵容出击，部分关卡也需要搭配利用地图上的资源，让每个玩家都能以不同的方式攻略眼前的关卡。精致的动画演出搭配上热血的王道剧情跟音乐，诚意满满的战棋游戏，希望能早点在台湾地区推出咯。